粮食紧缺的非洲人为啥不种水稻玉米，却大量种植芝麻呢？非洲吃货的故事咱们也听多了，什么大蜗牛、蚊子饼、猴子肉，只要是他们能抓到，就变成餐桌美食。这不禁让人困惑，非洲大草原孕育了诸多动物，由此可见，非洲当地的土壤条件应该不差。为什么在咱们印象中，非洲人几乎都是一副吃不饱饭的模样？难道他们不会种水稻吗？要知道，非洲大陆共有8亿公顷适合种地，但没有被开垦过的土地，而非洲人口更是达到了13多亿，其中能开荒的劳动力不用想都知道有很多了。我国农业专家也曾远赴非洲，将种植小麦和水稻的技巧传授给当地人，并手把手教导他们，生怕当地人学不会。刚开始还是有效果的，非洲沿河土地被一片片金黄的稻谷覆盖，然而等到我国农业专家一走，之前能产粮的农田瞬间荒废了。所以究其原因，非洲土壤肥沃，种植面积大，明明有成为粮仓的机会，但奈何当地人不愿意行动。然而很神奇的是，就算非洲人不种粮食，但他们吃不饱也不会饿死，这多亏了面包树和香肠树。顾名思义，这两种树结出的果实口感和外形都很像咱们平时吃的面包和香肠。面包树的果实淀粉含量高，直径可达25厘米，烤熟之后十分美味，而香肠树的果实一个重达10多斤，味道甜滋滋的，能直接使用。更神奇的是，香肠树会在旱季结果，这下非洲当地人更有理由不劳动了，能不劳而获，干啥还要自己动手呢？不过非洲人民也不是一懒到底，他们愿意花时间精力种芝麻。听起来是不是很神奇？芝麻这种农作物既不能当主粮，又不能填饱肚子，非洲人民为啥要花费耕地大面积种植呢？要知道，我国各省曾经也大规模种植过芝麻，但由于芝麻收益太低，导致我国芝麻种植率逐年降低了不少。为此，我国选择从国外进口芝麻，而芝麻供应商大家也能猜到是谁了，就是非洲各国。非洲几乎承担了全球大部分芝麻供应，这不禁让人好奇，为什么他们不愿种能果腹的水稻小麦，而是种芝麻呢？首先，前面咱们提到了非洲人更喜欢靠天吃饭，而水稻小麦种起来不轻松，前期犁地灌水造田，中期孕育种子发芽，按时喷洒农药，观察水稻秧苗情况，适当加肥，后期收割水稻晒谷，这番操作说起来简单，但真的落实就不容易了。所以有面包树香肠树的非洲人选择偷懒似乎也在情理之中，但种芝麻就没那么难了。芝麻能很好适应非洲的气候土壤，而且它成长周期很短，只要按时浇水，3个月就能收割一波。但水稻小麦不行，1年最多3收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芝麻还容易收割，只需几个非洲青壮年手持镰刀，一个中午就能收割一大片芝麻。因此芝麻凭借着易种植长得快，并且还能出口，需求量还高，成功俘获了非洲人民的心。我猜他们不愿意种水稻小麦的原因，可能是能果腹的食物在野外就能找到，而像芝麻这样能卖钱的农作物不多，所以他们更愿意多种芝麻多赚钱。对此大家觉得呢？欢迎一起来唠唠。